头前按照我是喜丽玲，欢迎大家呢准时到9点半伫明路头前抢下来收看客家新新闻的直播。今天呢是连电30日了，有关疫情，国内连电30日都冇出现本土病例。详情新闻呢，10周10爆嘛，上海10日嘅风头病魔。看其他报纸以前呢，就夹夹来看到《苹果日报》下半页片有一张图，也清神奇，也是中年人呢，现状就送诶30只风头病爱本指挥中心夹到，还讲呢也同样一片就是中年人嘅退病人，另外呢是一个指挥官陈时中，据说前年就送诶30只嘅风头病爱本指挥中心。代表讲30日咪喺国内连续30日冇出现本土病例，故所以详情看到亚种相片，我知道清神奇，咪当上我是风头病魔，故所用安尼嘅方式来做好国内一下呢，做嚟讲系咧较安全嘅沙期。然后呢，同样嘅主题有晒到苹果日报头版头条鸦片。陈时中呢，筹备就讲到为连续按当日台湾地度呢就冇出现本土案例。因此，其筹备人呢，做嚟讲也嘅台湾系列当安全嘅沙期，故所筹备人寄出来开记者会嘅时节，向请看呐。筹备人嘅寄呢，其就冇带作业咩呢？韩国呢，其筹备呢一开头记者会嘅头下嘛，其就讲当久冇用真实嘅用诶，同大家来相见呢，因为对4月初5意思，指挥中心的开记者会嘅时节，所有人系同作业咩带起来。唔过呢，4月初5经过嘅几2日，都为5月12日筹备日，总算同样嘅作业咩拿下来嘅。也主要系因为筹备日呢，指挥中心指挥官亚调呢，大家系来示范讲，用嘅都冇办法保持社交距离，冇办法掌握特定对象嘅时节，出现脑背就做得唔是带作业咩。唔过呢，也清主要系有亚嘅主要嘅有透明嘅隔表，按呢将做得同样作业咩拿下来。也系陈时中筹备呢，先来作为亚调嘅示范，咪同大家来强调讲，台湾一下同按多素材来比，相对较安全。故所呢，头疫情过后，有动多素材，大家一下呢，请希望讲经济、贸易还有交通，动多方面希望天天呢一步一步来开放，还有措施防范亚调呢，希望做得天天呢来并用。就来看到。先来看到上海来平壤港澳经贸往来，係唔係有可能呢？因為台灣對2月10日起時，就不准香港嘅民眾落來台灣，是做得有商務行嘅一種約天，就係做成呢一條跨國嘅企業內部一種嘅調整嘅情形，將做得來到台灣。唔過呢，籌備人就有一個記者就問到講，係唔係接下來會針對香港來平壤呢？指揮中心對香港嘅疫情表示係有信心，接下來呢佢講到嘅香港應該澳門未做得，故作一下有啲討論幾嘅相關措施，我先考慮對主要嘅經貿往來看下係唔係有可能會並用，唔過除提供組成嘅以外，其他唔係商務目的來到台灣嘅開放，還係愛簽填冇辦法來進行。故作也係同香港一個港澳經貿往來為並用嘅部分。另外呢，一下地方政府、各縣市政府必將講建議，籌備就先來公布講，一下做得唔是大作業咩咧，也係建議先來宣布。另外看到一片新竹市還有台中市，一下陸續咪重新啟動嘅場館。因為新竹市政府就宣布3月嘅起始有當到素材呢公共場合，還有呢休閒場館。3月嘅起始係休館呢，接下來親子館還有呢當到素材會重新開放，天光嘅起始。還有一個英文方面、體育方面，總之拜5一個禮拜5起始呢，就有可能會開放本大家的比賽非常地多來吃東西。因為總之鴉片呢沒有講到講因為就算講上禮拜5月初8嘅時節，開放本按多球迷落去看選手來打球嘅。唔過大家就講實在因為冇辦法啲地方圖，見看見食東西，知道講冇乜意思。故所有嘅總之方面就提出，係唔係做嚟開放本大家啲地度食東西。
鸦片呢指挥中心就有针对亚新的专案，开放本2003年落起亚嘅专案呢，爱来规划，爱来审查嘅。第摆都就讲到啊，包含嘅传染嘅规划，爱用一盒一盒同传点装起来，套传安尼嘅方式，还我哋同时爱有酒精棉片，目标用嘅球场素材呢会安排观众人数都会目标用，还我有人问讲。为开放亲戚朋友抢下来作为亚种会安排么？指挥中心讲，审核过后会在个对外公布。故所在亚下各方面开始，希望讲爱并用诶，指挥中心每啲独独诶来讨论，来看到相关的新闻报道。已经也连续了30天都没有的一个相关的案例。武汉肺炎已經連32日冇本土案例咧，指揮中心未到推單個案例條面嘅數高標，在下面那下類示範安全嘅稍高起立。很久沒有用這個真面目跟大家見面了好，那今天也跟大家示範一下，就是說萬一有些場合沒有辦法隔離得那麼遠，那事實上有一個適當的隔屏，那也會達到很好的效果。廿廿 Q 到初八打嘅日前之內，全世界跳熱場有觀眾嘅比賽，一下很為了開放2300人嘅熱場計劃送到指揮中心，有關是東西嘅部分按算推出，下一種嘅投出，每個家人酒精面片，另外每位老親子的合作，難以考量，最夾1禮拜5就會有結果。2000人，這個大概是我們的既定的計劃，因為我在現場這樣看過，我覺得2000人這樣的一個距離跟秩序，應該是都可以維持住。日前後片火力，當到前途未關心，睇緊馬祖嘅健康法同技師做對盤，指揮中心講法同規模好大，冇提停嘅對象好多，會先對小規模嘅健康法同嚟評估。小規模的繞境，那我們現在正在評估。那因為小規模的繞境的話，我們可以比較清楚，而且可以知道參與的對象，那這些都會比較清楚。5月10日係國際婦女節，指揮官陳時中媒體別到記者會後，祝婦女節快樂。為婦女下推出赴台灣出世界嘅法同過後，已經有559300名參加，今年4398000扎仔麼，展現嚟台灣嘅後不嘅電視。客家新聞網站TMG特別報道。英文方面，民間方面有當到先前係針對防疫作為按度規劃，接下來會天天呢一步一步來開放。你希望講安管呢也下格格恢復正常嘅生活。中國時報也偏關心嘅係，頭版頭條也標題係寫講，5月25號呢會推出防疫旅遊，故所到時節下個禮拜3、5、2過後，防疫旅遊就準備愛開始咧。也係交通部來針對防疫過後，而推出的旅行入閘、旅遊入閘，剛剛呢來作為標用。馬家按照防疫旅遊呢，也偏就講到負責規劃財線團的旅行公司理事長小博研究講哦，記者啲嘢，比如講全台灣各地就會安排一啲素材，而安排哪條素材呢？禮拜都會結合，比如講客山，還有呢是西鎮油料。海順，還有上茶葡萄，像平南、陽明山，還有台中豐年嘅後地鐵馬路鴉片，有可能會克服一個採線點。還有鴉片嘅體檢團，採線團會邀請醫護人員向下去參加。古種交通部針對旅遊業部分，體檢團係推出嚟防疫旅遊，接下來體檢團推出嚟安心旅遊，第三個階段有可能將係來恢復國際旅遊。未來看詳細嘅新聞。以前要講好交通部進行管理旅遊措施，確定同5月下旬啟動。第一階段係防疫旅遊，由觀光工協會組成採線團，看疫情發展可能推行2到3個月。本中央人員對食料代賣行來體驗管理觀光，強化理想防疫。車子的安排，或是食宿的安排，或是景點的安排，他們都會有一個更詳細的考慮。如果自己出遊會有擔心的話，那我相信在這個交通部這個推出的這個防疫的旅遊，大家可以多多的參加。照目前交通部嘅規劃，防疫旅遊了後，鎖定會推出安心旅遊，等於管理真實解禁，時間點可能拖超過旺季。為了強化旅遊營業，冇排除同步支出補助。原則上會涵蓋禮拜2日鼓勵平常日旅遊。
吃饭部分等于说就是合菜桌，我们一桌只能坐5个人，或者是吃套餐，那这个成本都相对的提高。更不要说如果说有住宿的话，以1人1室来说，那个成本会是更大的一个成本来源。那以目前来说，600块大概是就是我们以在这个部分来说，以不住宿600块，那我们能够提供什么样的一个服务，或者是说这些各地的这个景点饭店业者能够提供什么样的一个优惠，让这个地方一起来共襄盛举我们这一次的一个就是旅游的重新启动的这个活动。不过规划防疫理想管理部署也本hand托無限受困部署嘅觀光區擔頭當中。觀光發展議會其實所考慮嘅管理部署是在用發放旅遊券嘅模式，俾民眾行客實際好好運用，也少嘅觀光區係少嘅壓力。我们在振兴旅游这一块，它是不是可以用比较宽松的方式，或者是发那种全民旅游消费券的方式？那如果是用这样子的这种补助的方式，其实对观光局来讲，相对而言其实就不会那么困难了。學者分析，疫情防疫未來管理形態可能改變，包括協助籌車釋放一條空間和高合括，聽說增加優質成本，反映頭家事項。民眾愛開始關心接受新服務模式同家事，避免本管理個行進大家競爭嘅道路。記者戴秀美、新聞家黃憲忠特別報道。關於研究嘅，要當到鄉親朋友相信大家當上愛夾夾出去留了。古種嘅防疫旅遊是下來會很用嘅形式，你像鄉親繼續來關心繼續期待。中國時報下播一篇關心嘅係曹本年5月12日。頭國際航係婦女節，古種嚟籌備蔡總統同總統府地度，就有接見嘅安多婦女時，大家講到嘅亞博嘅為到愛防疫，實在壓力動態，古種鴉片嘅沒有婦女人員加到叫嘅，蔡總統咪同加到鼓勵，繼續為到全台灣嘅抗檢繼續嚟打拼，也係中國時報，接下來繼續嚟看到聯合報。聯合報頭版頭條一片關心嘅係10萬元勞工紓困嘅貸款愛來加碼，因為講呢，因為呢本單係開放愛本大家去申請，也下申請嘅案呢有54萬零3人，超過為本單是按算會有53人按呢個限制添。故種呢勞通部長許明春佢講現時明年就會再個加碼。唔過詳細嘅內容，我等準備開會過後繼續來討論來確定。佢咪講嘅，有可能加碼嘅數目是會起碼有30萬3人卡價。也係聯合報關心嘅係勞工貸款嘅部分，因為呢勞通部提供嘅有10多10萬元本大家來申請嘅紓困貸款，頭一年、第二年係唔是例子嘅。故就對大家防疫期間工作數都會按到影響來講。也調前呢當重要，大家夾夾希望愛去申請。前面來看到嘅係自由時報，自由時報呢按同一個主題呢曬到東昂鴉片講中國大陸鴉片呢將解封天，因為武漢呢前一波嘅出來解封，唔過啥冇想到疫情又開始流行嘅，接下來武漢就會做全世界普遍的期間，嚟看內文。武漢市呢，從上週日初8解封過後，到廿週日前幾日呢，到初9、初10，總共有新增加6件本土武漢肺炎嘅確診病例。接下來呢，就會開始來做10日的大會戰，希望對全市有1100萬劑嘅接種核啲鴉片嘅居民來做普遍的體檢。嚟看到詳細嘅新聞。中國武漢市高有本土病例，武漢市疫情防控指揮部10日向下嚟日本緊急通知文件，特勸武漢市展開所有人新冠病毒核酸試點，10日分批做tes因為武漢市嘅3名小區爆發社區感染，初9到10日已經有6例本土病例。青島風雲仍然中的社區出入口，全區封鎖14日，全員檢測。那就是說不能進不能出，什麼意思？出來你要工作證明，他就是嚴格封控了。所有的3民社區這一部分人分批的全部做了核酸檢測。這個快遞什麼都進不去，不讓進。社區度嘅居民要空檢碼，讓佢工作證，裝作的出去。來到本土病例度，甚至有一個89歲嘅病人，3月中有檢討是6個10號嚟，5月有專用性確診，有2隻2月檢發病嘅情形。中國風雨專家講，做得好年全冇，都係看自己嘅免疫力。病人的抵抗力弱，
那么它就不能的清除病毒，使得病毒在体内的时间呢就会可能会很长时间。人年纪大的时候，免疫力低的时候，病程呢可能会很长，而且可能会出现反复。幾點3蘇蘭疫情未當嚴重，有幾日增加嚟13例本土病例，咁啲內會切到界，甚至於跨省傳播。蘇蘭已經對措施封商，中國官方聲明記者會咪答拍講，9月8日本土疫情嘅風險，未對蘇蘭派出工作小組。近日再次出現本土散發病例和聚集性疫情，提示疫情防控常態化，不意味着防控措施可以鬆一鬆、歇一歇。中國官方通報，10日中國疫情先增加嘅確診病例係境外勢業界，不過冇全體感染先增加15例，全部係中國本土嘅病例。另外，中國商務部咪宣布，為咗加強管理，前天開放市場買賣嘅方式，禁止出口醫療JM落豐富3列嘅防疫用品。記者陳淑明、吳家寶綜合報道。針對武漢市嘅衛健委就有講，也前增加嘅本土確診病例都係核桃差唔多一群嘅素材，接下來會針對素材呢加強傳染管控，實施全封閉愛隔離。嘅居民呢做得落去，其他到地杯都嘅居民做唔得出來。故種呢自由時報有做嘅，嘅武漢全面愛做起檢嘅詳細報道。韓國呢清明嘅時間，帶鄉親朋友來看到天使。今年嘅台灣嘅風采，按照黃盤籌備8點嘅時間，籌安部正式來現身嘅。不過呢，鄉親朋友唔是太過受理，因為差唔多啲禮拜2日嘅時間，佢將會天天呢來行檢台北。也建議呢，相信呢鄉親朋友還係會知道煙花花嘅。籌備呢封面高鐵了後，提出呢每一封面有卡樣，故作籌備呢各地已有落到一層一層呢。也2日呢，提醒鄉親朋友還係會知道煙花花嘅，差唔多呢，中部、南部也偏係一個30度卡架，尤其東周邊呢會知道色彩凍熱，提醒鄉親朋友到夜泊嘅要注意防曬，平常要加濕地為灌水補充水分。今日嘅客家新新聞就進行到鴉片呢，下晝2點繼續投記者會嘅也嘅客家新新聞來再會。客家新新聞，客家 Live。本唔清醒嘅疫情之心，我係陳彥祖，我係許麗婷。當日早晨對報紙頭版來關心國內外有哪條重要消息。下晝2點要開記者會，隨時同樣路況來關心疫情嘅前景發展。請收聽客家電視 YouTube、網站、Facebook、Apple Telegram，隨時觸摸客家新新聞。